中国共产党刚刚成立到现在，都靠的是老百姓这个人民这个基础。这100年以来，他给老百姓，他给人民给了很大的支持和很大的实惠，把人民放在第一位，所以他不断的取得胜利，不断的往前走。中国共产党把脱贫这大的这个工程放在第一目标，为了脱贫投入了最大的力量，不管是财政、科技，方方面面投入了最大的力量。这个团结、智慧，靠自己的这个服从纪律的这个态度，把2个最大的脱贫攻坚战和这个新冠疫情都战胜了。没有一个国家像中国这样的发展的特别快、特别好，把一个贫穷的国家在40年里变为世界经济第2，这就是他的成功，这就是他的经验。他把这么好的经验传授给我们，传授给世界上其他的一些国家，把它共恒。